千万人，无人比你搁较好。情路上起起落落，只有你照顾。阿伯，我走啊，请你原谅我，我愿意接受你的注定。建豪，你祖先对待我辛苦病，这几张半年来，你从来不我操心过。你有主张，佮独立，所以我才将我全部的事业交予你经营。想袂到你强心动气，竟然来反背我，你实在我太失望了。我不应该去受到高高中的赛道。来对你三心怀疑，我知影，我今嘛无这个资格到老店吃。阿伯，多谢你，这二十多年来对我的栽培，你的温情，我这世人永远拢还未了。我直接恳求阿伯，会当原谅我的过错。若是无阿伯，你的谅解，我一世人，我的头都永远拢打袂起来。建豪，这二十几年来。你的好产是是我家己后生感觉，你即马会当即时回头，看清楚代志的真相。人咧讲，低估人才，失望待人，我哪可能讲无来原谅你呢？来。你肯原谅我，多谢你，多谢你，小丹。你要去倒位？我要去把高中找出来，做一个了断。真好，阿四姨。什么状况？随时跟我联络者。是。
对我温重如山，我则对伊温重上无。我是真该死。经过这摆代志，伊还阁肯原谅我，我实在是太对不起伊啊。这一切拢是靠我中央出来，我一定要替阿爸讨回公道。就算讲是牺牲我的性命，我嘛甘愿。国中下晡三点，不是你死，就是我亡。喂，刘伟哦，什么代志？什么？电话行动怪怪，好像是要发生重大代志。在倒位？和平公园后壁仓库。好，刘伟，你先去报警，我需要赶到位。好。搞你搁真小心了。好就伫你啊，我哪敢乱来呢？真好，钱呢？咱毋是有讲过啊？一手交钱，一手交护照。你别这。跟我算，你个假蛋，怎么来杀的？我看你这摆是要走去退。娘子，你为什么骗我？你为什么还是我爸？尿为什么？柯国忠，自古邪不胜正。我看你后世人，不去拢我来，吃无钱饭。派一个救护车过来。那个今晚未回来，敢会发生什么代志？
阿爸，等来就好。阿勇啊，气色袂歹哦。阿爸，为着出嫁了，我要好好拍拼，得平常时，我来练身体啊。喏，也要替家己以后拍算。阿叔啊，我是讲阿勇啊吼，伫迄个所在等来，规身躯全衰去。我今日讲从迄个水吼带入来咱厝内，去影响着你，所以哦，我才买一束新衫换啦。嘿啦，衫是毋是有新，迄是无啥物重要。阿勇，食新较重要啊。勇啊，你拄仔伫路甲母讲遐话，阿唔讲互恁阿爸听。阿爸，我哦，阿勇，这阿妹。什么代志？要甲讲实。阿爸是安尼啦，近年来哦，多谢你照顾阿母，啊，我即马出来啊，我是希望讲，将阿母出来，我要好好奉养。阿勇啊，你有这份孝心，我是真欢喜啦。也毋过你即马才拄我出来尔，什么大代志都拢还袂安定呢，咱着着急搬出去呢。大飞弟，我这房间几啊间？恁两母仔皆着安心住落去，等讲你将来有一个安定的工作了后，再来搬出去也阁袂慢呐。你唔通袂记恁呢？恁阿母即马有年岁啊，袂堪要对你踮外口有一顿无一顿呢？阿爸，你讲的我拢知影。近年来我想做这代志，我知影过去我较唔捌代志啊，辜负你对我的期望。阿唔过阿爸，我出来了。我会好好打拼，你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改过向善。阿勇啊，虽然你不是我亲生的，也不过也是我一手把你饲养大汉，我对你有责任的。你放心，只要你有心要改过向善，我绝对跟你斗相共。啊，不过阮母仔囝袂当一直靠你的照顾，我是一个查甫囝，照顾阿母的责任我会担起。只是我即马有案底啊，找头路可能有较困难。阿勇啊，看起来你是真心要变好啊！哦，头路代志我会替你安排。阿爸。我无迄意思啦，我是希望讲，我即个出来，我会靠我家己的力量重新站起，所以我并无希望我靠阿爸。这不是你靠，这是互相帮忙、互相照顾，你知吗？当然啦，你无想要靠我，家己要去外面打拼，这是真好的代志。也不过上届至少你嘛讲要有一份安定的头路。身躯比有淡薄仔钱，会当让恁老母过着安定的日子，再来搬厝。阿爸，咱咧这段时间怪麻烦。什么麻烦？拢是一家伙啊嘛，对不对？来，阿嫂，咱即马来庆祝阿勇啊，改过自新，重新做人。来，大家干一杯。多谢阿爸，多谢阿母。谢刘老板，电话安排阿勇来万年公司上班。不用钱，我家己不用带恁继续，叫我家己斗相共，这我做袂到。公兄，阿勇啊，即马改变真多啊。你会改变？地位铁路红日头水西边出来，你我有阿勇的心情，我会当了解。我也知影讲，我对你提出这个要求，比较较过分淡薄。皇上，虽然你即摆是我无缘的囝婿，也不过我一直将你当作是我比我家己后生查某结骨较亲的一个人，所以我才来找你斗相共。
准讲若是甲丈人排你斗相共，我绝对无第二句话哦。也毋过要叫我安排我外孙人当我身躯边，还佫逐天面对，我惊我无迄个度量。皇上，丈人爸从来毋捌求过你，这一摆就算我甲你拜托一下，我会将阿勇交予你。我是希望讲你好好来甲磨练阿勇，告诉讲阿勇啊，伊会当改过向善，阿来敢是讲得一件哩。袂用的啦，以早就是阮舅要娶阿勇，互阮做囝，啊，我就是唔答应，我才甲万玲啊吼，冤家咧天用要变过，佮造成我甲万玲啊遮尔啊侪误会。我是惊伊讲吼，以前的代志会搁再重演，所以吼，这回我绝对袂答应的啦。董事长，好啊啦，你莫搁讲啊啦。我知影讲吼，你绝对徛伫恁丈人爸迄边啦。啊，但你也毋是毋知影啦。阿勇也是啥物款人，你比我搁较了解。参像伊这种吼，毋正人，若踮在咱公司哦，你看我敢会当放心？搁再讲，我惊讲阿勇的这种人吼，变鬼变怪啦，毋拄好吼，搁甲我惹啥物代志出来。我嘛是安尼认为啦，所以虽然阮丈人爸一直甲我保证讲阿勇已经改过向善啦，我嘛是拢无答应。所以我毋才甲讲，我先转来征求董事长你的同意才会用钱。奇怪咧，啊万玲啊都认为讲阿勇啊已经变好啊，应该是甲留伫咧身躯边才对。为什么一直要安排来咱公司？是毋是这其中有啥物阴谋？应该是袂啦。你人阿母的误会，拢已经解释清楚啊！阮丈人爸面哪有可能，搁用什么阴谋来对付你？皇上啊，人伫咧讲人心地内呢，迄代志吼，若还袂到尾的时阵哦，啥物人都料想袂到啦。无得卡，是这个满足啊吼，唔当搁咧变瞎忙。董事长，阿勇的代志，我要安怎甲阮丈人爸回答？安尼好啦，啊无叫伊来公司上班啦。啊，不过孔祥啊，你都要替我吼，甲军号调呢。我才好好来想看卖啊，到底万玲伊是存什么心？伊是安怎会做这种安排？是，董事长。用啊！这阿母来整理就好啦，你紧去休困，明仔载还阁有工课。无啊，免啦，只我家己来就好啊。是讲阿爸有讲啦，叫我明仔载要去空商的公司上班。啊，不过我还阁唔知影伊安插啥物职位给我。啥物职位拢无重要啦，只要你好好啊做。这摆吼，恁永伯啊帮忙咱母仔囝事有够多，只要吼。你认真拍拼去做给伊看，唔通让伊失望。阿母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全心全力落去做。只是我刚想到明仔载要去公司看到空雄的目色，我就感觉足袂爽快，足无面子。勇，这嘛是什么时阵啊？你还顾顾面子？我就照你的意思落去做啦，你放心，只要空上哦，莫对我伤过超过，我拢会忍落来。我刚向你保证，为明仔载起吼，我所有人看到的，是全新的尤静勇，我袂阁让你失望。阿母也是希望安尼，对啦，较早休困，明仔载才有精神通去做工课。尤正勇，头一天上班你就伫倒，
我明明跟你讲九点，敢不是？空上啊，歹势啦！我唔是超工的，拄好搭车，搁再讲慢十分尔。十分？十分对你来讲一点都无要紧。你爱怎样？咱做生意的时间就是金钱。准讲一间工厂，伊的生产线若停止运转十分钟，咱公司要损失偌济，你知影无？歹势歹势，拢是我唔对，我要较注意。上好是安尼啦。既然你有心要重新做起，我希望你能改掉你阮做代志马虎、无准时的歹习惯。看你今日穿差，你大概阁唔知影讲你今日的新工课是啥物？以后免穿啊，才正式啦。啊，阁有，伫办公室内面，请你叫我总经理。是。总经理，那你请问，总经理，今日我新的工作是啥物？免着急，你马上就了解。李白，啊，总经理，你好。阿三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叫做尤正勇，尤正勇。这位扫涂骹阿婶，以后就是你的主管。Thank you.